用力地把猴子按在泥巴水里面，猴子想爬上来就再次把它按下去。你见过心思这么可恶的猴子吗？这只猴子掉进这个大水缸里面，它想爬出去，但是便实在是太滑了。水缸里面的水很脏，有很多杂物和泥巴，猴子在水里面钻来钻去，身上已经沾满了泥巴。周围又跑来了三只猴子，他们走在水缸的边缘。你以为他们是来救猴子的吗？并不是，他们在这里只是感觉好玩，完全不把水里的猴子当一回事。猴子从里面爬上来透透气，接着又游向其他的地方。他在水里面游了一圈后，游回原来的地方，想爬上去。旁边的猴子也来帮忙，扯住他的头想拉他上来，但又立马的放下了。猴子又来到另外一边，但这些猴子都没有真正的想救他的意思，没有任何的实际行动，甚至他们还一时不时拿手去抓猴子，以此为一种乐趣。时不时会有猴子过来喝水，但他们对于困在里面的猴子一点想帮忙的心都没有。周围的猴子还时不时挑逗他，甚至把他推回水中。好在最后航母猴子发现了猴子，过来把他带走了，猴子得救了。但这几只猴子还是没有走开，其中的一只猴子趴在水面上，结果也不小心掉了下去。他似乎一点都不惊慌，在水里面上蹿下跳，猜猜他最后能否获胜。